11月10日晚，周深亮相某平台双十一晚会，演唱双语版《极乐净土》。这次他带来的还是劲歌热舞的唱跳舞台呢，让昏昏欲睡的尾款人瞬间打起精神。周深为了这次的表演也是做足了准备，采访时称专门请了一位舞蹈老师苦练了好几天，把前脚掌都搓痛了。专门请了一位舞蹈老师，哎呀，给大家期待越高，做错会失望。专门有学了三四天吧，然后每天大概三四个小时，天天就是不停的搓那个地板，搓的我就是脚掌是这样的，但是我每天就是我的前脚掌特别的痛，所以大家如果知道别的镜头就是那就不停的搓前脚板，所以我的前脚板现在很痛。此前周深在节目中多声线演唱巴拉巴巴时，就穿插了一段极乐净土的舞蹈片段。周深经过苦练后的舞蹈实力有没有进步呢？